大家好，我是曹伟东。今天呢，我们聊一聊就是向造船强国挺进的问题。2020年，我国造船完工量、新接订单量、手持订单量、国际市场份额以载重吨位计和修正总吨位计都保持了世界领先。其中，我国新船接单量超过了韩国，时隔2年之后，重新夺回接单量全球第一，为进一步加快造船强国建设的步伐夯实了基础。根据统计呢，2020年中国大陆造船完工是3853万载重吨，同比增长了4.9%，承接的新船订单2893万载重吨，同比下降了0.5%。截至2020年的12月底，手持的船舶订单7111万载重吨，同比下降了12.9%。那么今后呢，我国船舶工业将继续瞄准全球海事业的前沿，解决重点领域关键核心技术的卡脖子难题，加大对双高产品的研发力度，进一步完善产业链、供应链，把我国船舶工业量的优势转化成质的提升，力争早日实现建设造船强国的目标。2020年，我国船舶工业3大造船指标世界领先的成绩确实来之不易啊！能够取得这样的成绩，得益于我国船舶工业全面地融入了循环发展的新格局，在继续保持国际循环地位的基础上，深度参与国家的战略实施，积极地融入国内发展的大循环，充分利用了国内国际2种资源、2个市场。得益于我国船舶工业加快了供给侧结构性的改革，加大了科技创新的力度，瞄准智能发展的方向，充分利用 5G、工业互联网等技术，以核心技术优势和不断完善的产业链、供应链，激发高质量发展的活力。得益于我国船舶工业不断创新这种营销的模式，加快了市场的开拓，采用云签约、云交付、云发布等方式，全力拓展市场、争订单，使我国在新船接单方面继续保持了领先的地位。虽然呢，我们再一次坐上了全球第一的宝座，但是我们国家船舶工业仍然需要清醒地认识到，当时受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，全球造船业的整体仍然处于低迷的状态，而全球海事业智能化的发展、数字化的创新、碳中和等议题也给我国船舶工业的发展带来巨大的挑战。同时也要看到，我国船舶工业还处在由大到强的发展阶段，在双高产品领域仍然面临着先进造船国家的这种激烈的竞争，在部分就是关键核心配套的领域和环节，依旧面临着被卡脖子的风险，就是人家不把最先进的材料、不把最先进的设备出售给你。所以在国际海事新标准、新规范制定方面，我们的话语权仍然有待进一步的提高。我国建设造船强国的道路上依然是阻碍重重的。在这个正经历着100年未有之大变局的历史时期，全球第一正是我国建设造船强国的基础和优势，为我国加快建设造船强国带来了巨大的信心。建设造船强国，我国船舶工业需要实现质与量同步提升。后疫情时期，也就是在这个疫情结束以后，我们应该站在全球第一的起点上。我国船舶工业要充分借助量的优势，继续推进供给侧结构性的改革，加大科技创新力度，既要瞄准需求实现精准供给，也要形成创造需求、主动的供给的能力。要针对国家重大的战略需求以及国际海事科技发展的前沿，着力固根本、扬优势、补短板、强弱项，持续提升产业链、供应链的稳定性和竞争力，坚定不移地推进高质量的发展，加快向全球船舶工业产业链、价值链中高端来进行跃升，提高在国际市场上的综合竞争力，推动我国船舶工业早日实现由大到强的这种历史性的跨越。关于这个话题呢，我们今天先聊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本节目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